原来能在大合唱中脱颖而出的才配叫音色流氓。希望你能够知道你对我的意义。都说孙楠成功有，但没人说他的实力菜。不愧是早期内地一哥的实力，只要在大合唱的环节中，他音色流氓的实力就显现得淋漓尽致。明明台上全是乐坛顶尖歌手，他一开嗓却能让观众只听到他的声音。我爱你中国，心爱的母亲。被称为内地新生代歌手中的扛把子，年纪轻轻就身经百战，参加综艺节目更是差点让内娱陷入了危机，因为音色太绝，不小心把台上一众大佬的声音都压了下去，逼得让节目组直接把他的话筒静音。我们的话中国呀，喜欢刘惜君这种看淡凡尘的音色，平时独唱时听不出来，但只要是大合唱绝对能脱颖而出，不敢想他的嗓音如果没有受损该有多强悍。抓住你的热情，伸出你双手，让我拥抱着你的梦，让我拥有你真心的面容。也是华语乐坛的一股清流，从来不炫技，但却能唱进观众心里去。尤其是在这首《东方之珠》合唱中，他一改以往的温文尔雅，铿锵有力地唱出了歌词传达的能量，分分钟成为全场最佳。东方之珠，拥抱着我，让我温暖你那苍凉的胸。不愧是灭梦导师，当他参加《我想和你唱》时，和有种族天赋的黑人同台都没怕的 JJ 开口就瞬间沦陷了。果然歌手还是要有自己的特色啊。实力歌手的接唱了，你永远不知道台下的人一开嗓会给你什么惊喜。我想每次路过我的天，我愿化成你的眼。周深的接唱从来没有让人失望过，最近就在生生不息的大合唱环节中，他不仅一开嗓就能接上女队的高音，甚至升华了结尾。这要不是用韩红的麦，我们也很难在大合唱环节中听到周深这么高的声音。想见你所见的世界，不过在何炅后面唱也是不给何老师留一点面子，上一个深受其害的还是撒贝宁吧。你来喊一脚。梨花开，春带雨，梨花开。你唱，但我没唱过。春雨梨，真好嗓子。你看他是完全是那种方法就直接对的，感觉我跟没唱一样。你看胡老师根本压根儿不点评我。果然双北在乐坛唯一的对手就是周深啊。流着泪流过泪，想躲不开的老婆。我不过吧，我不过呢。离开你我才发现自己那爱笑的眼睛，流过泪像躲不过的暴风雨，淋湿的昨天，曾经
林俊杰的音色绝对是乐坛独一份的存在，不论是在玩游戏时候的街上，还是在合唱中的救场，他都能以一敌百。我陪你去疯，我不想放手，你松开的左手，你爱的放纵，我买不回天空，我输了泪人，但你再也不回头。大张伟的声音真是用实力证明了啥叫少年音，听薛之谦唱歌还沉浸在失恋的悲伤中，大张伟一开嗓子就解腻了，他的实力绝对是被低估了。如君先赤裸，还给我那脆弱，明知这是一场意外，你要不要来。没想到还能等到郁可唯和胡夏重新清唱《知否》，这一版没有了萧敬腾的捣乱，就明显好听多了呀。昨夜雨疏风骤，浓睡不消残酒，试问眷恋人却都海棠依旧，知否知否，应是绿肥红瘦。哇，好强的临场感呀，谢谢。不得不说，毛不易和单依纯的嗓子真是伴鞋底子都香啊，两人一开口把火红的三日朗都唱成了情歌，跪求多多合作呀。草原最美的花，火红的三日朗，这歌是一首非常感人的歌。你就一梦到天涯，遍地是花香，流浪的人儿啊，心上有了他，千里万里也会回头望。当歌手同台合唱时，其中一个人调起高了，有的歌手能轻松接住，有的却唱到青筋暴起。孩子会穿过大雨去懂人间的道理。最近黄绮珊就和周深同台清唱了《是妈妈是儿子》，黄妈开嗓就起高了，没想到周深却轻松接住，并且还往上升了一个 key。 妈妈会留在童年给我打很多电话，说院子的花开了，我胜过落地铁上朝上吃我是不是起高了？您是起高了。直到轮到黄妈唱时，才发现唱不上去了。这么看，周深还真是情商和唱商同时在线啊！这就是爱。张杰、华晨宇谁的高音比较高，一直是粉丝们关注的问题。而当二人私下 PK 唱《征服》，谁唱的轻松，谁费劲，也是一目了然啊！就这样被你征服。声调只有你来唱啊！是坚固，我的决定是糊涂，就这样被你征服，喝下你藏好的毒，我的剧情已落幕，我的爱恨已入土。其实黄绮珊的高音早年也是打破天下无敌手，当年和韩红同台经常飙高音时 PK 了好几个回合，最终韩红也还是输给了黄妈后嗓，这声压太强了。还是一物降一物，当韩红跟韩磊一起清唱时，一开嗓就把韩磊心态唱崩了。
大鱼的伴奏调调高了两个 key 后，把旁边的和声老师们唱的那是一个青筋暴起。但是没有想到，周深在台上依旧面不改色，轻松稳定的唱完全程。党队友突然忘词儿，歌手本是随意的救场，没想到竟造就了神级名场面。我的青春也不是没伤痕，忘词了。明白爱是信仰的眼神。当陈楚生和魏如萱临时被 Q 清唱，陈楚生弹着吉他本想当辅助，但一听到魏如萱说忘词了，就立马凑上前接唱救场。一开口，全场都被塑造了，这满满的安全感，怎么有人天生的性别就是老公啊？我青春，我牺牲，被爱筛选过程，学会认真，学会忠诚，是真的才能生存，懂得永恒。对呀，我们进化成更好的人。也是乐坛的救场达人了。汪苏泷大合唱低麦时突然忘词儿，周深立马接过来。有他在的场合必须是零失误。玩游戏队友答错了，他也能瞬间接唱，感觉整个录音棚都被净化了。我的爱像尘埃，生活在边缘地带。哇哦！栀子花开呀开，栀子花开呀开，是淡淡的青春。纯纯的爱。在央视的一档节目里，大合唱环节主持人竟然让撒贝宁开头，结果大家唱的全是失误，抢拍的抢拍，忘词的忘词。而刘惜君就像是定海神针，一开口接唱，硬生生的把车祸现场给拉了回来。谁开头谁开头，小撒你开始吧。来开吧，来轻轻沉睡清醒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看看马路心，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季风干了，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的骄傲，让明天心中虔诚的祈祷。虽然是个新人歌手，但救场的能力也丝毫不逊色。当队友邓建超唱到一半突然因失误崩溃后，孟慧圆这一嗓子，小说里的救赎文学都弱爆了。对不起老师。没关系没关系。回首叶飘转在池塘，看飞机轰的一声去远乡，光阴的长廊，脚步声叫嚷，灯一亮，无人的空荡。汪苏泷自己虽然经常忘词儿，但他认真帮唱张碧晨时却非常的靠谱，要不然怎么能出原唱和原创同台的名场面呢？数着一圈圈年轮，我认真将心事都封存，秘密